人啊，一定要学會改變自己，而不是去改變別人。人生有3把鑰匙：接納、改變、放下。如果接受不了，就學會改變；如果改变不了，就學会放下。生活本就是一场经歷，而经歷就是人生。放下那些不必要的焦慮，才能真正的做回自己。你想想看，你這一輩子花了多少力氣去改变別人？你想讓伴侶改掉壞習慣，變成你期待的樣子；你想讓孩子主動上進，按你規劃的路走；你想讓父母別那麼固執，聽一聽你的道理；你想讓身邊的人更理解你，更配合你。可結果呢？你說了一遍又一遍，勸了一次又一次，道理講了無數遍，脾氣發了無數回，你累了，煩了，气壞了，而別人未必真的改变多少。歡迎來到盧叔講經典，一句經典道盡人生，讀懂變化，看清人生。你是不是也有過這樣的經歷？總想着讓別人變成你想要的樣子。你是不是也因為改變不了別人而痛苦、焦慮、失眠？很多人活到一定年紀才慢慢明白，改變自己比改變別人容易10000倍。如果你也有類似的經歷，歡迎把你的故事留在評論區。佛經有云，萬法唯心造。很多時候，讓我們痛苦的不一定是別人做了什麼，而是我們心裡有太多應該。你覺得別人應該改，是因為你用你心裡的標準在要求別人。可是別人為什麼要按你的標準活？別人為什麼要變成你想要的樣子？他是他，你是你。每個人都有自己的性格、認知和經歷。你可以表達看法，可以給予建議，但不能決定別人一定要怎麼活。很多煩惱的根源，不是別人不配合你，而是我們總想讓別人活成自己期待的樣子。你知道嗎？改變別人是這個世界上最蠢的事。比改變別人更蠢的是以為你能改变別人。你以為你說的有道理，他就能聽進去。你以為自己是一片好心，對方就会領情。你以為反复勸說，苦口婆心，對方總有一天會聽進去。可現實往往不是這樣的。一個人的改變，從來不是因為別人說了什麼，而是在某一天、某件事、某個經歷之後，自己突然想通了。他自己不想通，你說破天也沒用。他自己不願意面對的問題，你磨破嘴皮也白搭。你越想改变別人，往往越容易失去自己。你把太多時間花在別人身上，研究他，勸他，等待他，失望於他。一天一天過去了，別人有沒有改變不知道，但你的心卻已經被消耗得精疲力盡。他變好了，你才開心；他改掉了，你才滿意；他按你的期待去做了，你才覺得值得。於是你的情緒開始被別人掌控。他不改，你失望；他不聽，你難過。到最後，你會發现自己好像一直活在別人的選擇裡。人生有3把鑰匙，而這3把鑰匙能解開很多人的煩惱，也能打開很多人的心結。第1把鑰匙叫接納。什麼是接納？就是接受事實本來的樣子，不再一味地和現實較勁。有些人你怎麼勸都不会變，有些事你怎麼急都急不來，有些結果你再不甘心也已經發生了。當你一直抗拒現實的時候，最終消耗的是你自己。你希望所有事情都照着你的意思发展，可现實往往不會如此。接納不是認輸，是認清。你看清了這個人的性格，看清了這件事的發展，看清了哪些能改變，哪些改變不了。只有看清才能看懂，只有承認現實才能處理现實，否則你就像在和空氣打架，拼盡全力卻改變不了分毫。很多人不敢接納，覺得接納就是放棄了。真正的智慧是把力氣從改变不了的地方收回来，把時間用在自己身上，把精力用在能改变的事情上。當你學會接納，心裡的對抗就少了。第2把鑰匙是改變。注意，這把鑰匙改變的不是別人，是你自己。你改變不了伴侶的習慣，你可以改變自己的心態。
你改變不了孩子不愛學習，你可以改變自己的方法。你不逼他看書了，你帶他去體驗世界。你改變不了父母的固執，你可以改变自己的应对方式。你不跟他們爭了，你順着他們。當你不再執着於改变別人，很多矛盾反而会慢慢減少。你改变不了发生的事情，但可以改变自己看待事情的角度。同樣一件事，不同的人会有不同的感受。有人看到困难，只看到痛苦；有人看到困难，卻看到了成長。有人把挫折當成打擊，有人把挫折當成磨練。事情未必不同，不同的是看事情的那顆心。很多时候，困住我們的不是现實，而是我們對現實的解釋。你把它當成一道過不去的坎，它就是坎；你把它當成一次成長的機會，它就是機會。外面的世界未必会因為你而改變，但當你的心變了，眼裡的世界也會跟着變。態度變了，事情就變了。不是事情真的變了，而是你心裡的感受变了。第三把鑰匙是放下。如果接納不了，也改變不了，那就學會放下。放下不是放棄，是不再執着。有些人你已經盡力了，有些話你已經說夠了，有些事你已經做到問心無愧了，剩下的就交給時間，交給因缘。你總盯着別人改不改，累的是自己；你總盯着結果如不如意，苦的也是自己。當你放下那份執念，心反而輕鬆了。很多煩惱不是別人帶來的，而是自己一直抓着不放。就像手裡攥着一把沙子，你越用力，沙子漏得越快；你越害怕失去，反而越容易失去。可当你把手慢慢鬆開，沙子依然在那裡，而你的手也終於不累了。人生也是這樣，你越執着，越痛苦；你越抓着不放，越什麼都抓不住。你放下，反而得到了。你放下对他的期待，你得到了平靜；你放下对他的要求，你得到了自由；你放下对他的怨恨，你得到了解脫。經書裡有句話，放下便是彼岸。很多人以為彼岸很遠，其實彼岸不在遠方。當你不再執着的那一刻，彼岸就在當下。當你不再和現實較勁的那一刻，心就開始自在了。接納是看清現實，改變是修正自己，放下是還自己自由。人生很多過不去的坎，到最後都離不開這三把鑰匙：接納現實，改變自己，放下執着。這三把鑰匙握在手裡，很多心結自然就解開了。這三把鑰匙是有順序的，先接納，再改变，最後放下。順序不能亂。第一步，接納，你先接受現實，看清楚事情本來的樣子，不要逃避，不要否認，不要自欺欺人。他就是這樣的人，這件事就是這個結果。你認了，你才能往前走；你不認，你就卡在這裡了。第二步，改变，你改變不了別人，就改變自己。改变自己的心態，改变自己的做法，改变自己的期待。能改變的地方，就盡力去改變；改變不了的地方，就學會放手。第三步，放下。如果你已經接納了，也努力改变了，但結果還是不如意，那就學會放下。放下不是失敗，是智慧。你知道再繼續耗下去也沒用，你也知道再執着下去不會有結果，於是你選擇轉身，不再糾纏，去找新的路，去看新的風景。很多人為什麼痛苦？因為他把順序搞反了。他先不接納，跟現實對着幹，然後他不改变自己，非要去改变別人，最後他不放下，死抓着不放。你不痛苦誰痛苦？生活本就是一场經歷，而經歷就是人生。你經歷的每一件事，不管好的壞的，都是你人生的一部分。你遇到的每一個人，不管是對你好還是傷害過你，都是你生命裡的過客。你吃過的那些苦，不管值不值得，最後都变成了你的一部分，撐起了你这個人。
你流過的那些淚，不管有沒有人看見，都一點一點讓你看清了這個世界，也看清了自己。沒有白走的路，每一步都算數；沒有白受的苦，每一份都作數。那些讓你痛苦的人，教會了你什麼是邊界；那些讓你失望的事，教會了你什麼是放下；那些讓你崩潰的瞬間，教會了你什麼是堅強。你別總想着跳過那些苦，直接到甜。沒有苦的甜，嘗不出真正的味道。你也別總想着繞開那些難，直接到順。沒有經過困難的順利，也很難讓人真正珍惜。你經歷的一切，都是你當下要經歷的。你遇到的一切，也都是你人生路上的一部分。所以，別焦慮。你現在覺得天大的事，過幾年回頭看，也不過是一段經歷。你現在覺得過不去的坎，過一段時間再看，其實也只是個小坑。很多時候，你焦慮的那些事，大多數並不會真正發生。而你擔心的那些問題，就算發生了，也未必有你想的那麼嚴重。與其把精力消耗在焦慮和擔心裡，不如把時間用在行動上。與其一直在腦子裡反復推演結果，不如先把眼前的事情做好。放下那些不必要的焦慮，才能真正的做回自己。你焦慮的时候，你不是你自己，你只是被情緒牽着走的人。你被擔心控制，被想象放大，被內心的聲音反复拉扯。可当你慢慢放下這些焦慮，你才能真正做回自己。你開始清楚自己真正想要什麼，也開始能平靜地去做當下該做的事。你想做什麼，就專注去做；你想說什麼，就好好去表達；你想過什麼樣的生活，就一步一步去靠近。當你不再被焦慮牽着走，你會發現很多事並沒有那麼複雜，很多路也沒有那麼難走。最後，盧叔想送大家這3把鑰匙，你記在心裡，遇到事的時候回想一下。第一把鑰匙，接納。對已經發生的事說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不怨天，不尤人，不跟自己過不去。事情既然已經這樣了，再糾結也沒有意義。接受它，然後繼續往前走。第二把鑰匙，改变。問自己一句，我能做什麼？改變能改变的，做能做的。不要把力氣浪費在改变不了的人和事上。把自己做好了，很多問題自然會慢慢變好了。第3把鑰匙，放下。对那些改變不了，也接納不了的事，說一聲算了。算了不是認輸，是算了不計較了。算了不是放棄，是算了不執着了。當你真正放下的那一刻，心裡的重量就輕了，路也會變得寬敞了。改變別人是徒勞，改變自己是成長。接納是看清，改變是行動，放下是解脫。你接納不了的，試着改變；你改變不了的，試着放下；你放不下的，試着交給時間。時間不說話，但它會給你答案。經歷就是人生，不必刻意跳過苦，也不必急着追趕甜。放下焦慮，做回自己。佛經有云，心無掛礙，無有恐怖。當心裡沒有掛礙，自然也就沒有恐懼。你學會接納，心就少了一分糾結；你願意改變，心就多了一分主動；你能夠放下，心就少了一分執着。心無掛礙，人就自在了。如果你願意，也可以把你的感受留下來。你現在最放不下的是什麼？是某段關係，某件事，還是某個一直糾結的念頭？或者你有沒有試過用接納、改變、放下這3把鑰匙，慢慢解開過自己的心結？如果這一集對你有所提醒，歡迎訂閱盧叔講經典，並開啟小鈴鐺，讓經典的話在你需要的時候再次出現。用經典照見人心，用時間驗證智慧。我們下節課再見。